相信很多车主在驾驶车辆时，每年都会去 4S 店对车辆进行保养，一旦保养就要进行一系列的油液更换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对于车而言，没有用的废机油竟然变成 4S 店换下来变成摇钱树。下面小编就来带你看看 4S 店是怎么处理废机油的。第一种，环保部门认证的专业机构回收，这种是最科学的方法。一般专业回收机构的回收废机油价格在500到600元之间，但是这相对于 4S 店来说比较复杂，因为需要签订一系列的转移合同，并且还需要除去缴纳的合同费，自己买机油桶的钱，利润非常小。第二种处理办法就是卖给不正规的回收公司，这种不正规的回收公司在回收价格上要比专业回收公司高一些，并且也不用签订一系列的协议，利润非常可观。这些回收公司将回收的废机油进行加工后循环回市场，这种加工过的废机油清理能力非常弱，很容易出现积碳的现象，对发动机造成的损害也比较大。第三种，倒入废水沟，当然这只是少数 4S 店的做法，因为机油对环境有一定的污染的，它不能溶于废水和土壤，如果大面积将废机油倒入废水沟，会造成生态环境的破坏。但是有利可图的 4S 店通常情况下将废机油卖给不正规的回收公司来获取高额的利益，所以说很多老司机如果进 4S 店保养，基本上都会自己带机油，就是害怕出现不必要的麻烦，毕竟机油对发动机来说非常的重要，现在你懂了吗？